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金妮老师。今天要教的是 Miss A 的来跟你们妹。首先呢，我们手很简单，就前后，然后摸头，前后摸头，再打它，打开摸头，打它，打开做什么？那身体的运动就是一个前后前的运动。那我们每次做完了前后前，然后把你的手起来，然后在旁边水1 2 3 4 5 6 7 8 ，OK， 然后配上我的手，1还右手，左手打叉打开右手，打叉打开左手，完了之后呢，手放在肩膀这边，然后打下去，右边肩膀要往下打，所以1 2，好，那我们在打肩膀的时候，我们的右脚可以往后面塞，坐下来，打，所以总共打3个，先右边，左边，再右边。好，手带过来，右脚顺便画一个半圈，带过来。好，随时打，然后画，带过来，然后手往右边，好，那屁股呢往上面翘，然后脚就往右边踏，尽可能把屁股往上面翘到最高，然后手往右，I love you, I love you, 哇，再做 I love you, I love you。紧夹 ，I love you, I love you， 什么？好，所以第一个 pose 是 pose 这边，第二个捂嘴巴，第三个为什么？完了之后呢，右脚往后，蹬，屁股往右边做2个，左边肩膀往上，打，换脚，换左脚，打，换边。完了之后呢，右脚往后，手垂下，蹲，手往上，左脚往后垂下，蹲，往上。2个胸转，摸屁股，敲，打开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把它4个八接起来，1 2 3 4 5 6 7 8 1 2 3 4。I love you, I love you, 哇 ！I love you, I love you, 紧夹 I love you, I love you, 什么？1 2 3 4 5 6 7 8，好，现在我们来听音乐喽。